你们觉得这份 Oreo Cheesecake 值多少钱呢？我是薛文，欢迎回到我的 YouTube channel。 那么今天呢，我就要做一个零失败的 Oreo Cheesecake， 也不需要用到烤箱的哦。那今天呢，已经是我第二次尝试了，为什么呢？请看 VCR。 然后中间的 cheese 呢，不应该是长这样，也不应该是这个颜色的，就是因为我不小心一开始把 Oreo 加进去，所以还变成这样，希望出来不要太难吃。好啦，所以今天呢，我已经拉好拉链了，那也要介绍多一次我的小帮手彩玲。那我们现在就直接开始吧。我们的材料呢都已经摆在桌上了，有 Oreo 饼干，有 whipping cream， 有 butter， 有 cream cheese， 有糖，有 gelatin， 还有这个神奇的，昨天我们其实没有这个，这个呢还是直接帮我们把 Oreo 的那个饼干弄成碎碎啊，然后我们就不需要分开，你们就可以拿12个 Oreo 出来，把它里面的东西拿出来，然后它的饼干放进去，然后把它弄到碎碎，再加入 butter。 OK， 现在就由彩玲来负责这个部分。当它在弄最底部的部分呢，我就会开始准备中间的部分。所以它在弄这个的时候呢，它就可以拿出 butter， 然后它自己会大概量那个分量。其实昨天我们有量那个分量，就是45g 的 butter 加上这个，可是今天因为我们有经验了，所以我们就凭这个感觉走就好，就大概 mix 到一起觉得 OK 就好。现在呢，我就会来做这个 gelatin 啊。准备好 4g 的 gelatin 呢，我们就加入 20ml 的水， 20ml 的水倒进这个 gelatin 里面，然后我们就开始搅这个 gelatin。所以我们的 gelatin 就可以放在一边备用，先15分钟后再用到。现在呢，我就会开始做中间 cream cheese 的部分。其实 cream cheese 呢，真正应该要用这个 cream cheese， 那是因为我买不到，然后我去了各大超市都买不到，所以我就用这个 cream cheese spread， 希望不会差太远呢。所以呢，这个 Oreo 的碎饼干呢跟 butter 混好之后呢，就可以平铺在我们的容器上面啊。好了，所以我们把我们的 cream cheese 打好之后呢，它就是大概这样子啦，可以搅的样子。我就会加入 25g 的白糖， 25g 的白糖弄好之后呢，就加进去一起搅拌。但是手好酸哦，哇，蛮痛的。OK， 糖和 cream cheese 混合好之后呢，就可以加入我们的吉利丁。那吉利丁呢，刚刚我们已经放在旁边备用了，它就变成这样子黏黏稠稠的样子。我们就要在一个碗上面加入热水。之后呢，我们就把吉利丁放在中间，弄热它，然后搅它，让它变成水状。OK， 所以吉利丁变成水状之后呢，就可以倒进我们的 mixer 一起搅。它已经这样子铺平了，然后也压紧它了，现在就要拿去冰箱给它冷冻一下，然后等一下我们打好中间的再加进去哦。你先去吧。现在呢，它就拿出另外一个容器，要来把 whipping cream 打到去，好像 foam 这样子的，再一起加进去。所以呢，在等它打 whipping cream 的同时，我就会准备 Oreo 的饼干，把它弄成不要太碎了，就是差不多一片变成四块的那种饼干碎。哒哒，就是把 Oreo 撕成这样子，一片一片小碎片。然后现在呢，我就先清场吧，不要用的东西我先收掉。好啦，现在桌面已经给我收拾干净了，只剩下这些有需要的东西，我再做多一点这个饼干碎。
所以我准备了差不多这样的分量的 Oreo， 现在只要等它打好，我冰块我们再加进去就好了。哦耶！所以呢，这杯冰块已经打好了，给观众看一下，它就真的是那种我们吃的那种奶盖，它就不是水水的了，它真的变foam了，太棒了！我们现在可以把这杯冰块加进来这里一起搅了，倒进去吧。好啦，所以它的中间已经 mix 好了，真正应该是这样子，奶白色这样子的，然后整个 cream cream foam foam 这样的。可是昨天完全不是这样，昨天是另外一种情况。所以现在呢，只要把这个 Oreo 的 crunches 加上去，再搅一下就可以铺在上面了。哇，好漂亮！你看，超美的啊，整个就是，很棒的感觉。这个呢，你就不需要真的是搅到它烂掉还是什么，你就让它有混合在一起就好了。所以这个是我们从冰箱拿出来的，这个底部它已经其实蛮硬了，感觉好像还不错哎，没有什么移动，我觉得这样子是对了的。所以现在呢，我们就把这个 mixture 整个加上去吧，是这样吗？妈呀！哇，好漂亮，好美。这个铺平之后呢，就是这样子的，哇，很美耶。所以现在呢，我们就把刚刚买的这个已经打好的这个 Oreo Crunches 铺下去啦。那如果你们买不到这个的话呢，也可以就是拿 Oreo 的那个饼干直接就是把它压碎，这个上面的话你不需要分开，有那个白色的也没关系，就把它压碎了铺上去就好，那就来随意的铺一铺。哇，好漂亮，这个也太方便了吧，这个发明 Oreo 真是聪明。这样子我们现在呢就把它放进冰箱，然后等待一个几个小时再拿出来吃吧。Oh yeah, 所以经过好几个小时之后呢，我们的 Oreo cheesecake 已经好啦，现在我们就先来试吃。看它真的是一块 cake 切出来超漂亮的， Oh my god, 看起来超好吃，哎呀翻车。耶、yeah, 我们真的成功了，这个它就是吃起来很有层次感，然后也不会太甜，昨天的太甜了，所以今天的其实是刚刚好的，很好吃哦，有点咸咸的感觉，有点有 cheese。 对，真的有吃到 cheese 的味道，昨天就是整个 Oreo 的碗 cheese 的味道完全被盖掉了，所以现在呢我们就拿去给朋友们试吃。你们的饭后甜点来了，这个几分？昨天哦，因为它的，我觉得中间好吃，更好吃，就是变成真正的 cheese 这样子。我觉得都好吃，因为都是 Oreo。这样子就吃完了，这样就好。哇，哎，很像咖啡嘞，它的那个中间的那层哦，有点酸酸的那种 cheese 味，哇，好了，太棒了你们，昨天根本是在吃糖，今天这个才叫甜品，好吃哎，给几分？啊，200分，如果再做给我吃的话，就是300分。哇，你一口吃超大口哎，那好，好，哎，这真的好喝。所以我会出钱买，他是出钱买，给钱。
次的感觉呢，跟昨天一定是有不一样。昨天是它好像是整个 coffee 加什么掺在一起，然后就是一个味道，整个就是一个硬硬的一个 ice cream 样子。哦，这次还有分三层，很明显，一个是 Oreo 层，就是在上面的最上一层。好啦，所以这份 Oreo Cheesecake 就这样子做好了，你们也可以在家里做哦，方法非常非常的简单。那如果你们喜欢这个影片的话，记得分享、订阅、按赞，还有记得打开小铃铛哦。那我们下一个影片见，拜拜。